哎，过来了，老铁，好几天没野采了啊！今天一行人又过来了。老二说襄阳黑鱼，上回咱搁这嘎了，不是没少弄吗？这回咱瞅瞅能不能整着。找了一圈没看着啊，但是他另一个目的主要是来整点虾跟小鱼，那这玩意儿不就手拿把家了吗？这也不知道整了多少，好几个人搁这捡呢。那么大鱼没看着吗？这都啥眼神啊？这呢，这大鱼多狠，相当长了都。OK， 这不就爆桶了吗？一网搞定。这嘎都小黄皮，再干一网啊！弹甲呢，主要是就一条鱼，你整多它没有用。而且它那鱼还不大，就这么大黄皮吃正好，大一点都卡嗓子，你真为它好。再来一网得了，不是不给他抓啊，主要是他那个桶太小了，整那么大桶，2-3网就干爆桶了。哦，不信你瞅，是不是一条鱼能吃了这么些呀？这正常我都得给他分点呢，但拉倒吧，都给他吧。那个贼不能走空是吧？咋的我也得给俺家鱼整点啊，兄弟们。刚才电话没电了啊，就没录。俺家老大跟老黑好长时间都没吃了。咔嚓就来个刺身，一点毛病不惯呢。别直勾，别直勾，在这呢吗？这不，那不来账呢吗？哎呀，这嘴歘的，给老黑也整点吧，老黑也饿完了，饿蒙圈了都。你看看，都不认识鱼了，那是美味的刺身呐，整去啊！这算废，神儿都不认识了，再给你来一把。攻击力明显下降啊，赶快过去整一条，补充体力。哎呀，要不抓不着，要不一下干俩。他基本上废了吧，不能吃食了吧？有好多老铁告诉说他冬眠了，不吃饭了，果真吗？整一条测试一下子。哎，有鱼啊，你整不整它？整不整？这四扑互动了哈，无动于衷呢。还是给他吧，瞅瞅吧，你吃就吃，不吃没招了。确实有点傻了，这个玩意儿，果真。上面的鱼食也是非常充足啊，还够他们吃好几天的。你俩该照照啊，别客气，没事我就给你们整去。